真是吵起来了，恨不是把土都给我们了。最近蒙古国沙尘暴越过秦岭，一路席卷我国各大南北城市，所到之处黄沙漫天。然后在蒙古国 IP 的视频评论区，没有对美女的喜爱，只有对自杀的渴望。我来把沙子扫回去。麻烦你们给我多种点树呀！黄沙把我家都吹成黑白水墨。由于你们不种树，终于现在大家都体会到内蒙古的天气了，一张嘴一嘴沙。种树去。对，就这样边唱边到沙漠种树去。去沙漠唱牛吧，边扭边种树好吗？种树吧孩子，种树吧，种树。